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奧然哥哥。今日我想分享嘅故事叫做含肉的狗。一隻狗咬着一塊肉要過河，它走到河邊時，看見水裏也有一隻狗，嘴裏也咬着一塊肉。狗就想把水裏的那塊肉也搶過來，誰知它剛一張口，嘴裏的肉就掉進了水裏。這時水裏只剩下一隻狗看着它，一塊肉也沒有了。它這才醒悟過來，原來水裏的肉和狗都是自己的倒影。呢個故事教訓我哋唔好貪心啊！如果唔係，就會一無所有㗎喇。下次見，拜拜。